老师，我们今天要去哪？我们今天要去 PTT 力宝车队的大本营，也就是我们的仓库。为什么要去那边？因为我要介绍车子给我们的车友。车子，所以赛车还是有很多种嘛？对，没错。那老师现在开的是哪一种？吉普车。我现在开的是X30跟 Rotex 引擎啦、啊、然后车架我有 Bureau 跟那个 FA， 我有这两个车架，但我今天去那里就打算介绍 Bureau 的那个车架，125的车架上面放 X30 引擎的那一个车子。那老师当初是怎么买车的、啊、去哪里买的？好，有人打电话来。好啊，文哥。喂，文哥。哎，对对对，哎，文哥，我们现在过去，你在哈？在啊，好 ，OK，OK，、okay, okay, 好，文哥，那就这样，文哥，拜拜。文哥是谁啊？文哥就是我们的领队 ，PTT 力宝车队的领队，也就是我们的老大，总技师，就是文哥。那、啊、我们过去仓库总要跟他讲啊，对不对？是吧？他才会帮我们把车子准备好 ，settle 好，对不对 ？setting 好。所以要先拜码头一下啊，不用了，拜好几年了。那、啊、老师刚刚有说他是技师，是什么方面？引擎跟底盘，跟那个叫什么车架？因为我们通常赛车，我们就分两个，一个引擎技师嘛，就是一个人负责你引擎，然后一个负责车架的设定，就是底盘这样子。那文哥是他是总技师嘛，所以他这两个他都会包，这两个都会包。然后文哥做的引擎超厉害的，我觉得真的非常棒，我用了以后毫无怨言啊，妥善率很高啦，妥善率非常高啦，除非是车手个人的因素把它弄坏了啊，例如之前就有一个车手，因为他太开心了，他可以跟台湾赛车第一人蔡成阳 battle， 所以他就一直开，然后忘记看水温，结果后来整颗引擎就烧掉了。除非那是车手个人的失误，不然那引擎真的超棒，超级无敌棒。不过他也自食恶果啦，他在比赛的时候，他就用一颗刚做好的引擎，效率没这么好。你看是不是就陷入苦战了，对不对？你看他自己也自食恶果。这车总怎么听起来有点耳熟？还好吧，还好吧。哎，你没问我说为什么要介绍125的车子啊？对，为什么你要介绍125的车子？好，我要讲一下哦。还有自己 Q 自己的题目。我的目的是啊，因为我自己就是这样成长过来。我之前一开始开 rental， 然后后来我开 KT 100，然后但是最后我比赛我都只比125。我 rental 只有比过一场 ，KT 100我也只比过一场，好比赛哦，比过各一场而已哦。接下来我就都比125了。为什么？因为 rental 跟 KT 100他们的马力都比较小，所以当你体重是超重的时候，你会非常的劣势。好，例如说我以 KT 100来讲哈 ，KT 100马力比较小嘛，比125小大概是125的二分之一的样子，如果我没记错的话。那你看嘛，它的马力是125的二分之一，它的人连车总重大概要140公斤，大概车手最重只能65公斤。啊，像我早上上完厕所大完便全身脱光光凉，大概是74公斤。你看我就 over 了，那 over 这9公斤对赛车来讲它很巨大，又再加上它马力又比较小，所以你几乎你就算技术再好，你也没办法跟人家跑，因为那个落差太大了。人家可能踩个油门车都喷出去，你还在那因为车子要拖你的重量，你就车上就多了10公斤。所以因为我知道很多车友他会遇到这样的问题，因为65公斤以一个可能175公分高挑瘦型的男子来讲，对不对？65公斤算是有点太 over 了，因为如果以标准175公分瘦高挑大概是74公斤左右，对吧？所以他去开那个 KT 100就会比较劣势一点，所以我就会建议车友，如果你今天是第一个，你体重是算比较正常的，好，然后再者就是你比较高的，我都会建议你直接往125走，因为如果你比较高，
又在马力比较小的车子上，你又那么大的面积在撞风，你车子你也快不了，这就是很现实的问题。OK， 再加上 rental 也是啊，你看，如果你有常在看，你看一些小孩子啊，很小的小朋友，国小生开 rental， 他乱开，他秒速也是很漂亮，为什么？因为他太轻了。对吧？啊，大人比较会开，你看那个方向盘几乎没什么动哦，然后车子也都控制得很好，但是你看它的圈速就比较慢，没办法，赛车就是马力重量比的概念 ，OK。所以我觉得建议各位往125走，那125像我的体重下去就是刚刚好的，我就刚刚好会在人连车大概160公斤左右，好，我可能大概还要再轻个一公斤，因为我最近稍微胖了一点点啊，哦，因为我74稍微胖了一点，应该大概73、72会比较好一点点。但是没关系啦，因为我技术还是可以 handle 这几公斤啦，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啦，也不是没什么问题，没有问题。所以我所以我就是很推荐，就是假设你今天你是 over 的，你就来玩125，你从125开始，好，而且125高手如云，好，你会学到很多东西，而且你要去习惯那个速度感啊，因为你去玩赛车，你当然希望你会进阶嘛，对吧？那125是一个非常好培养速度感的地方 ，OK。再加上如果有专业人士的带领的话，对不对？好，你应该是对不对？技术会突飞猛进，好吗？好。我以为老师会 cue 这个啊？真的、啊？对。好。要 cue 吗？现在要 cue 吗？好 ，cue 一下。好，那就快到我们仓库啦 ，Go！ 噔噔，各位车友来啦！我就是要介绍这一台车啊，这台车子的品牌是 Buro， 车架的品牌是 Buro， 大鲁阁都用这个车。你看他们的教练啊，例如说奕晨啊、魏轩他们去比赛都用 Buro 的车架。OK， 这是很大的品牌。那这个 Buro 这个车架，它的特性是啊，它车架稍微比较软，它很适合大鲁阁，因为大鲁阁那个死弯比较多，小弯比较多，所以它必须要就是车子要很快的转向，那你车架要够软，你的转向才会够锐利。 OK， 所以这个 Buro 车子实际上是非常适合大鲁阁的。我拿这台车子也拿下2018大鲁阁卡丁车嘉年华125 Open 组哦 Master 的冠军。 OK， 可以去看一下我的 FB 好，所以这台车是很酷的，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是吧？好，然后再来介绍一下这个引擎。你看这个引擎是 X30 的引擎。好，台湾单数啊，最主要就两颗引擎在跑，一个就是 X30 亚美的 X30， 另外一个就是 Rotax Max。好，那 Rotax Max 我装在另外一台车上，我有两台车嘛。然后 Rotax Max 装在另外一台车上 ，X30 装在这一台车上啊。比赛如果比 X30， 我就用这一台车下去比；比赛如果用 Rotax Max， 我就用另外一台车下去比。那你看，像这个都是2019，这个我都还有在比赛，有没有？是吧？啊，这是2018年底的时候力宝的那个全明星赛，啊，2018力宝的全明星赛，我也拿下了 Master 组的第三名，啊，亚美 X30 Master 组的第三名。OK， 所以这个车子是战车啊，哦，你有没有看到？是不是？号称李老师，哎，李老师啊，对不起，李老师号称。车身贴纸，哎，号称无碰撞，车身贴纸完美无瑕。李老师，哎，这个很难讲。好，不管，反正你看，这些都是battle的伤痕，对不对？是吧？代表这一台车真的都是经历battle的。你等一下看侧边，它也会有轮胎痕，是不是？哦，这边也会有轮胎痕。好，哦，这些都是battle过后的伤痕。那这跟打篮球一样嘛？有些肢体碰触这是很正常的嘛，对不对？你不可能人家稍微碰你一下，哎呦犯规，这样谁要跟你玩，是吧？好，哦，而且你要敢去跟人家就是 battle， 好，哦，你才会体会到就是开车它有趣的地方。OK， 好，哦，所以这就是把这个车子介绍给各位车友。好，哦，我把这个车子介绍给各位车友。有车友会问我说，他说，哎，如何就是去买这些车子，去装备这些车子？来，我刚好。这里就有一台，是吧？因为我讲了嘛，我有两台单速车。那接下来我要想要往下一个阶段迈进，我想要往 KZ 迈进，所以我想要出掉其中一台车，这一台车就是我想要卖的车。OK， 好，各位可以来参考看看。好，那为什么我跟各位车友推荐中古车嘞？很简单的道理，你今天你去练车嘛，你去学这个车子的时候，它是不是需要去？尝试到车子的极限，或是你跟人家 battle 的时候，那如果你今天买新车，你可能就不敢把车子推到极限，不敢去跟人家 battle。
那这样对你的技术来讲，它是会有所妨碍的。但是如果是中古车呢，因为第一个它比较便宜嘛，对不对？所以你在 battle 的时候就比较没有那么大的心理压力，你才会比较学到技术的层面。OK， 所以这就是我推荐，如果你都没有玩过125，我建议你先从中古车架开始，因为你从中古车架开始，它在损耗你也比较不会害怕，比较不会担心。好，不然这可能新车车架加引擎可能都要30几万去了，30几万可能快40万去了。好，所以就是以中古车来讲，好，这是很经济实惠，像这台车只要10万就好了。到底差到多少呢？很简单，你交个朋友，好，你只要就是去我的那个YouTube 的简介的地方有我个人的脸书的 FB， 好，你可以加我的 FB， 加我个人 FB， 我们用 message 来联络。OK， 卖个车交个朋友，好啊。如果你是北部车友在大鲁阁练车的话，你去大鲁阁练车，你可以约我。OK， 因为我也会去大鲁阁练车嘛，我可以教你。好，有人指导真的差很多啦。我以前都自己摸，慢慢摸，是吧？好，不然就整天对不对？一直找人家东问西问，是吧？不用，我给你问，是不是？冠军给你问。这样你总会了吧，而且你学起来一定会很快啦。 OK， 你有人指点，你会比较知道这种东西怎么入门，好，怎么去操控这些车子。 OK， 等各位来哦。好像蛮牛比较好喝哦。你看我们要去拍片，现在还要先补充一下体力，现在还中午12点呢，你看多累，太累了吧。为了自己事业，这本来就是正常的啊，很正常的啊，对不对？喝了再上。嗯，啊啊，哎，你也在验？你在验什么？验。要带你一起去，没办法。